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Jerry， 然后这次很开心，希望你们也可以跟我一样的开心，因为我又要出日文单曲了，耶、yeah ！很开心，因为然后要谢谢小先生，他在这期间非常的帮忙，然后还有谢谢那个华纳，华纳里面还有橙子，就是可以帮我完成这一次这个唱片的，包括找歌啊，我觉得这首歌真的很好听，我自己很期待。然后再来就是还有另外一个好消息，就是我们要办见面会咯，然后我们这次会非常的用心，在内容上会跟以前不一样，所以希望大家可以一起来跟我一起玩，然后有一个像是一个 party 一样，然后也希望我可以唱一些大家会喜欢的歌，然后到时候见哦。